上躺着1751个亿，小米被雷军养的是越来越肥了。昨天小米发布的最新业绩简直可以用炸裂来形容。2024年全年净利润272亿，第4季度更是狂揽了90亿，远超市场预期。雷总也是高兴的合不拢嘴啊，直接在微博上喊出了史上最强年报。这还不是最精彩的，小米汽车的亏本生意更是让人瞠目结舌，每卖出一台苏7，小米就要亏45000块，全年亏损的62个亿。但雷军显然不慌，毕竟自建工厂、自研技术，这些前期的投入都是硬成本。眼下呢，小米汽车已经把毛利率做到了 20.4%， 特斯拉才 16%啊！更何况苏7 Ultra 已经攻入了 BBA 和保时捷的腹地，传统豪车用户占比达到 80%。雷军的造车梦不仅没有亏掉小米的底气，反而要成为新的增长曲线了。手机业务就不用多说了，依然是家里稳重的大哥，全年营收1918亿，出货量1.69亿台，稳居全球前3。不仅养活了小米一家，还顺带养起了汽车业务。随着苏7的交付量逐步的提升，未来汽车业务反哺的日子也不远了。能从手机的红海中杀出个全球前3，也能从汽车红海中杀出50万的爆款车型。雷总真不是盖的，当首富妥妥的事儿了。除了手机和汽车，小米的空调业务也让人眼前一亮。24年空调出货量超过680万台，同比增长了 50%， 直接打翻了董大姐的醋坛子。批评小米空调以低于格力 30% 的价格抢占市场。看到小米换挡提速成功，董大姐跨界造车失利，连空调老大哥的地位也被小米一步步蚕食，董大姐能不急吗？从前以为雷总只有男粉，结果现在全网都在呼唤他生产卫生巾。雷总的创业道路真是越走越宽了。